不用的。哎，思琪，我觉得不合适。年会的演讲稿，你得好好看把关啊。再看看，再看看。像不像个紫茄子？滚出来！衣服怎么样？我选的。今天这衣服啊，你穿也得穿，不穿也得穿。今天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日子，哎，今天是改革开放41周年纪念日，又是我们江海集团年会，必须穿正式一点。那我觉得应该穿个礼服。没有，大哥，这个挺好的，而且很有亲和力啊，料子也挺好。是的呀，哎，我这是找那个弄堂里面的老师傅做的，哎，老字号。这可贵了，什么企业家呀，社会精英啊，好多在这里做衣服的。哦，难怪呀。哎，大哥，先把这稿子来背背。这是老二陆江涛的稿子，我自己的都准备好了。哟，那来来来，大哥来念给我们。你给我看。好，来都坐下。好，来坐下。各位。站在这儿啊，有点小激动。为什么呢？咱先说说大日子啊。今年是共和国成立70周年，又逢改革开放41年，再就是咱们江海集团成立20年的大日子。这回头想想，走过这20年，还真是有点不太相信。你想想，我们兄妹三个，我大哥还有思琪，我们是收废品出身的。这段有时候我还不愿意跟别人提。老觉得有点不好意思，可我现在想想，这是我人生最宝贵的财富。后来跟着大哥开修理铺，再就是开超市，现在盖大楼，又有了咱们江海集团。这20年是怎么过来的，连我自己都很难想象。刚才咱上台之前，大哥还跟我说呢，当初为了开那修理铺啊，其实就是为了能把我跟思琪啊养大，让他能够念上大学，让我能有份工作。可是谁能想到，随着时代的变化，我们走到了今天呢？要提到时代，我还真得说一说。你像我们仨，我老婆，我们算是正儿八经的改革开放41年的同龄人呀。我们也真真的见证了这41年点点滴滴的变化。我相信。在座的啊，有跟我同龄的，也有比我年长的。还记得那个时候，我们都凭票啊买粮食啊买肉，现在哪还需要了？以前家里添个自行车都属于是个大件吧？啊，现在谁家没买自己的私家车呀？再说说住房，我们仨那会儿住在棚户区那老房子里头，几层内啊。现在呢，我们也买了属于我们自己的住宅。这些变化难道还不是翻天覆地吗？这是时代给了我们这样的机会，才有了江海集团。说到我们开民营企业的，民营企业能走到今天不容易啊，那不得感谢时代吗？如果没有这个时代，如果没有国家给我们的政策，不会有我们民营企业的今天。其实还真不知道自己这20年怎么过来的。要说到江海集团，还得感谢在座的各位对江海集团鼎力的支持，也感谢你们对我跟大哥的信任。如果没有你们，就不会有今天的江海集团。那么既然我们都已经携手走到了今天，我想跟各位一起携手来创建更美好的未来。谢谢各位。
服务员，嗯，把灯插上。好。哎，要了啊！不要了。不错啊。喜欢吗？喜欢。来，扶你下来。来来来，大家都准备去年夜饭了啊！啊嗯，来了。哇，那我都饿了。那咱们今天的菜呀、啊，当头。团团圆圆，年年有余，节节高升，鸿运当头。鸿运当头，好酒配好菜。听说大哥做的菜好吃，今天终于吃到了。又是了，哎、宝宝来了。咱家宝宝起名字了吗？哎，咋就起好了？陆家。哎，这名字好，你看，咱们陆远叫陆退老远，陆家呀，叫为了国家。这个意思啊，哎，真好哎，未来的希望啊你。哎，我给你们拍张照吧。大家别动啊，拍照啊。笑一笑啊。我喊一二三啊，来，一二三，行。